嘉文，歹势，害你吃苦啊！我实在是足亏欠你的。看起来，我落伫你的身躯边，对你来讲毋是啥物好代志。我会离开，我甲你相处的这段时间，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拢会记在我的头壳内。那我，你就帮我袂记就好啊。咱两个的回忆，就我一人记得到啊。我哪等下厝的？你是毋是为了要救我，去叫张宏杰走的？你嘛想看我无啊吧？我是用我的智慧甲你救出来的啦。若无你会当检查，看我是毋是非常好好。你愈安尼讲，我愈袂放心。你哪会当老实甲我讲，到底是怎样一回事？我拄仔毋是已经讲啊？你即马就先好好休困啦。我嚟保证，张宏杰暂时袂来找你的麻烦啦。无可能，张宏杰伊毋是遮尔好讲话的人。你是毋是搁答应张宏杰啥物条件来交我安全？我来讲无咩，我只是甲张宏杰讲，我不准你过来靠有家文哦，若无吼，我绝对互你好看。伊吼就惊到屁屁错了。对啊，这内底我要买互你的物件，你嘛较笑的，我真正无代志啦。啊，毋过你莫搁毋过啦，较等下我离开了，你来去看内底的物件。我顾代志无用，我先走啊。嘉文，你要好好照顾你家己哦。张浩。嘉文，我当初会当答应对你讲出我心内话啊。在这世界上，我上无愿欺骗人就是你，有嘉文。也毋过我有当个选择，我知影佮刷落来，我讲的话，你有可能会生气，甚至是嫌弃我、讨厌我。也毋过这是我即马唯一会当保护你的方式，所以我希望你能够赢遍我的愿。我真正的身份，并毋是张正浩，我只不过是一个名誉张杰买去，换一张面来替骗人记你尔。也毋过我敢若拜托你嘉文，你千万毋通伫这时阵就甲我踢破。我即马话讲到这，
一定会记到想要写手机啊，对无？也毋过千万唔通安尼做，因为这个秘密，会当暂时来保护你的安全，所以你一定要好好保管这张影片。江宏杰若是以后搁来威胁你，你就当用这个秘密来甲伊交换，救你得一命。这嘛是我最后会当为着你做的想袂记这个代志。真正最遗憾，是伫咧这个状况来甲你熟悉。也毋过你有我的温柔，是我一世人对我上好运的代志。就算讲你是因为我这张面，你才会安尼做，我嘛感觉是定色的。嘉文，你莫好好保重你自己，多谢你这段日子的陪伴，我会永远记在我的心中。再见。无靠家己的性命来救我，我竟然毋是正好。志明，你讲你有用？我即摆才有一个情报，是甲江宏杰有关系。你嘛知影我即摆无方便去你办公室。好，咱就约伫顶间迄个咖啡厅，就安尼。志明，你明明都有怀疑我。你若唔加问一下就答应我？你敢知影我就是要利用你对我的信任，做出对你不利的代志？讲林志明无伫咧办公室啊！既然你讲伊是暂时离开尔，若无我去办公室等伊好。刘先生，你安尼我做为难你啦。无啦，我毋是头一届来啊！我甲你见过5、6届安尼，你当作我会骗你哦？好啦，刘先生，无你先入去坐啦。请问你要啉咖啡还是要啉茶？免啦，你无用你的。等，我有代志还无用，我先来离开。这个代志除了林志明，你千万唔通甲任何人讲啊！好啦，我知。范秘书，志明敢有伫办公室内底？无伫呢。伊无伫咧哦，伊是礼拜公司才离开的，还是拢无入来？今仔日拢无入来呢。哦，那安尼，伊敢有讲伊什么时阵会入来？交很歹势，我该替江宏杰做歹代志啊。虽然即马伫你心目中，我就是一个卑鄙的冒牌货，也毋过我真正无想要看到你对我失望的表情，嘛无想要破坏我甲你美好的回忆。这敢是迄个人的手机铃声？来，我先离开。这边我也无用，听到啊，你讲，是安尼。袂用的，我若安尼就
嘉文的，我一定要另外接受一个办法才会用的。是你这个信任我，我真正要安尼做。也不过我若唔安尼做，嘉文就一定会危险。上条林志明的电脑。老刘，你这边总算是有路用啊！林家若是愈惨，你的功劳就愈大。我会给你一寡奖励。即摆任务完成啊，我等离开啊。不过你也知影呢，假使讲这计划若是无成功，我知，就是我无照你的意思去做，你会甲所有责任算在我头壳顶。你会记得就好啦。你好啊，张正华，咱总算是记录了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这是真正的张正豪。